家好，这里是天南下 TV， 我是 Music in the Sky， 听听。那今天啊，我们终于不是天一个人录影了，因为今天听哒啦啦啦，请来了我们今天这个可爱的工作人员小姐姐。然后呢，我们今天就是要一起来挑战吃这个韩国非常非常辣的这个火鸡面。因为我跟小姐姐呢两个人都不太能够吃辣，所以我们今天的这个挑战赛呢，就是要看谁有最不辣的表情来吃完这个非常非常辣的拉面啦！大家一起来期待吧。好了，那今天呢，现在泡面都已经准备好了，然后你看我们桌子上呢有两罐饮料，那这个饮料呢其实是就是韩国人在吃辣的时候都会喝的这个饮料，但是呢。我们今天呢这个游戏的规则啊，对，规则就是吃这个泡面的时候谁先辣到要喝饮料呢谁就输了。好了，那噔噔噔噔，我们今天马上就开始，一二三开始。哇，这个颜色非常的看起来就很辣，要很开心的吃。不是很辣，还没有。但是其实它真的不是，因为它刚吃下去的时候有点甜甜的，带点辣，但是后味很辣，但是蛮好吃的哎。嗯，맛있어요。现在我们就是看谁先吃完是谁就赢。我要趁它还不是很辣的时候一口气把它吃完。哦，真的太辣，我真的是没办法再继续吃了。好了，那今天的比赛呢就是以我输了来告终，但是呢今天我们是有惩罚的，那就是输的人就要带来一段舞蹈，那就是听接下来给大家带来一段小小的舞蹈这样子。
啊、哦，好了，那今天天音真的是又吃了非常辣的拉面，然后呢输了之后呢还跳了舞，真的是非常的累。不过没关系，可以跟大家这样分享一些美好的有趣的事情，天音也是非常的开心。那这个礼拜呢，韩国的娱乐圈呢、啊、也是进入了年末，有了非常多啊各种的颁奖典礼。那今天呢，大家就跟天音一起来看看各种颁奖典礼上又有哪些明星获奖了呢？那11月15日呢，在首尔的禅室体育馆呢，也是举办了2017年的亚洲明星奖这个颁奖典礼。那这一次的颁奖典礼啊，是由 Super Junior 的立特，还有我们演员李泰林一起共同主持。那这一次呢，也是韩国首次啊 ，idol 和演员一起主持的颁奖典礼。那在这次颁奖典礼女生部中呢，我们的演员加歌手秀智啊，也是获得了亚洲明星奖的称号。那她在获奖感言中，也是表示啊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。那未来呢，他也会以更好的作品来回报大家。那他主演的《正在沉睡时》呢，已经接近了尾声，希望各位粉丝都要多多支持哦。那在这一次的颁奖典礼当中啊，我们的新人组合 WonderOne 也是获得了2连冠。那他们啊，最近也是以超高的人气展演了各种颁奖典礼。那他们表示啊，从练习生时期呢，就得到了非常多人的关注和支持。未来呢，他们也会以更好的作品来回报大家。那我希望啊，我们的 WonderOne 呢，会以更好的姿态展现在我们的面前。希望小哥哥们都可以走花路哦。那超人气组合 XO 呢，在这一次的颁奖典礼当中啊，也是获得了大奖。那去年呢，他们也是获得了这个奖项，今年再次获奖啊，成员们也是非常的激动。不过成员们表示，接下来还有非常多的作品要带给大家，希望 XO 的粉丝们都要多多关注哦。那 XO 呢，出道这么多年啊，得到奖项也是对他们最大的回报，希望我们的粉丝们还是要一路支持哦。好啦，那今天天音的慢拍韩语呢，就到这边要跟大家说再见啦。那这个天气呢，也是越来越凉啦，希望啊，大家都可以在这个寒冷的冬天呢，吃一些好吃的食物，去一些好玩的地方，都可以度过一个温暖的冬天咯。那这里是天阿莎 TV， 我是天音，我们下周再见，拜拜。